大家好啊，我是老胖。今天这个喂狗啊，其实我每天喂狗啊，都是在这个晚上喂。给建虎整上一块大骨头吃。这是一个猪的扇骨啊，像这种扇骨啊，只能喂生的，千万不要喂熟的啊。 再来一会儿，你慢点吃。那么大一坨肉，你嚼都不嚼你就咽了。这个灰灰啊，这2天应该是肚子已经起来了，所以说。 给它喂的时候就给它多一点，来整点肉，喂，来，哎，咬住叉子了，慢点吃啊。再来一会儿。平时啊，这个贝贝特别能叫。 这2天这些狗啊，也是跟上这只母狗。这些母狗因为它快生了，一定得给它补充营养。也是因为跟上这些母狗的原因啊，要不然它们这些狗啊，它们也吃不上这么好的伙食，知道吧？来块骨头。可能我白天喂的比较简单啊，就是一些肉末汤水，这基本上这都是水啊，然后就是肉或者是骨头。 怀孕的母狗不能吃骨头啊，像这些没怀孕的，可劲儿给它造骨头就完事儿了。给泰坦，拿走，拿走。哎，看这小子太高兴了，给，来，过来，来，啊，来，拿走，啊嘎。 朋友们啊，喂完了，大家也看到了我的狗每天都在吃什么，汤水是一方面，这大骨头大肉是一点都少不了。这骨头上面的肉，我可以说比自己家炖骨头上面的肉都多，对吧？有的人喂骨头，这基本上苍蝇上去都打滑，狗见了都流泪。泰坦，像这些没有怀孕的啊，像那些公狗啊，都是吃骨头；像那些母狗啊，都是吃肉。 怀孕的母狗不能吃肉啊，大家这个应该都懂。晚上啊就是正儿八经喂，但是晚上喂的伙食都是纯鸡架，打肉泥加麦麸加玉米面去喂，但是那样去拍视频拍不清，我就不拍了。因为冬天我们这里非常冷啊，白天光喂了，晚上不喂，这狗啊吃不饱，晚上会很冷，3949冻死鸡狗。天气比较冷。 应该说，在所有的狗里面，这个贝贝的吃相是最好看的，因为它吃啥都比较香，它就喝点水，它都吃的特别香。这狗啊，这样吃是真香啊！ 你不得不说，你不得不承认，虽然这给你搞破坏，你心里边有点不爽，但是他们都健健康康的，对吧？吃肉香，吃骨头啃骨头香，这咱就挺开心。一会儿去把笼子焊了。如果说大家也喜欢我这样的喂狗方式啊，就给我的视频点赞，别打了啊，别打了，天天打架。